大家好啊，今天是详细评测这款油啊，国产的摩托威克的 10W50这款油还是不错的相对来说，在国产里面算是一个选择。然后先声明啊，就是视频中所有提到的数据都只对当时的样品负责。然后先说结论，这款油的话，综合评价其实它是要比这个半合成这个道达尔 4T900要好，但是比这个模特的7100是要差的。虽然说这个油的着点啊是零下20度，比这个模特的零下15度要好，但是其他的一些指标综合看，比这个模特是要差，比这个10W50道达尔要好。好也就是好在它这个纯硬度要高一点，所以说油的话看品质还是不能通过单纯的一些指标来看。当然单纯指标特别差，这个油肯定是不好的，但是你说就是单独一个指标特别好就判断这个油的好坏是不行的啊。就是结论啊，就这个比道达尔这个要好，比7100要差。然后数据的话，它这个粘度是100度，粘度是 17.7， 跟这道达尔的 17.8 差不多。然后40度粘度的话，这个是128，道达尔这个是120。相对来说，摩托威克的这个低温粘度，就是40度粘度，这个调的稍微高一点，这个也影响它的低温表现。然后就是说它的粘纸的话，就粘度指数，它这个只有153，然后道达尔这个就有了165。轻点的话，这个和这个都是零下36度，然后模特这个就有零下45度，就是模特这个比它俩都好，然后它俩的轻点是一样的。着点的话，这个是零下20度，比这几个都好，就是纯硬度比这几个都好。但是在闪点方面，就是高温的话，这个就只有235度。你看道达尔这个就有241度，就是即使道达尔这个的高温的话，也比这个就是闪点要高6度。然后这个的话也差不多跟道达尔就是240度，所以说这个就排它两个中间了。在零下25度的时候，它这个的流动性也挺一般的，其实就是7100在10W50里面的流动性就不算，然后它呢其实比7100还要差一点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呢，包括高温啊那些表现，这个10W50这个摩托威克是就只能比这个道达尔这个 4T 这个要好一点，还是比过7100。但是摩托威克家的那款10W40的表现就要比它的 10W50要好。就是说一下，就是同一家的产品，不同的型号，同样的定位，质量还是有一些差别的。你包括我上期做的那个定真假的那个法国那个叫易宝能那个，他家的 10W50就显得还挺优秀一点的，但是他家 10W40就表现就挺拉垮，可能还真的没有他模特的7100好啊，是这样。这期的话就到这里，简单一点，因为后面的视频就是任务有点重啊，就是工作有点多。